你看我这个泥它就踩着没啥反应。老板，你这个是大问题啊！怎么可能？你师傅说了，把下面那个螺丝调长一点就好了。好吧，那我拆下来给你看一下。我师傅说的应该就是这根螺丝，我先给它拆下来。师傅说这一根杆太短了，我现在给他找一根长的，这根好像要长一点。再把螺丝调长一点。老板，再试一下。哎，这下有感觉了，可以了。